当我们听希腊政府要破产了，中国人在这幸灾乐祸，说你看他们真不行，政府要破产了是吧，你看看咱们中国不可能出现政府破产这种事儿吧，对吧？但是你不要高兴，他政府要破产的话，在中国来说政府怎么可能破产呢？多个税不就不破产了吗？对不对啊？所以咱们的政府永远不破产，但是他们的政府破产能够避免人民破产，能明白这意思吧？他政府想维系的话，想直接收税这种事儿在外国是门都没有，因为他们要是收税花钱都得议会来控制，钱袋子在议会手里头，所以政府想收钱不行，你爱破产破产没人管。但是在政府要是随便能破产的话，老百姓就不会破产。那么反过来亦然啊，政府如果十分庞大永远不破产，公务员待遇越来越好的话，那老百姓就快破产了啊。所以你不要以为人家政府要破产是一件坏事，这是一件好事，证明人民的权力很大啊。所以国际货币基金组织，然后第二个